这时候就有好多剑麻侠出来说，那你的手镯是黑的，是不是带乌鸡？你家乌鸡毛绿光。每天给粉丝找一条手镯，咱们今天还是翻一下评论区，看看今天是哪位倒霉蛋。这里有个叫棉鞋臭脚的，大连方我方我想给妈妈买条5000左右飘花的，57圈口要绿色多一点的，拜托拜托，5000左右要飘花还要绿色多，今天就你了。像这两条手镯的一个绿色飘花就非常多，飘的都是这种金丝羊绿，而且非常灵动，整个透手感也有。种水的话已经是糯冰到小冰的种水。这两条开多少？两条开4万。这上条开多少？1万2的卖价。卖价就说人家开价比较实在，那就谈不了太多了。像这上条一个底子都还可以，而且整个透手感也有。像这种种水的话，就是一个糯冰的种水，但是上面这种绿挂的太少了，所以这一手呢就留着咱们下次再来看。这一手怎么开的？7万。给了7万还不卖。这手料子其实还可以，但是每一款都太小了，就说贵妃都出不了。本来像这一块如果没有裂的话，出个小贵妃还是可以出的。但你像这边，这里一条，这里一小条，占一个手镯的位置的话就不够。整片基本上都是做一些牌子啊、挂件这种料子，色少的看不上，色多的买不起。这一手打多少？快1万3一条。给过价吗？给了4000。完整度是还可以，没有什么裂，绿也挺多的。这手单条的能出吗？一定要一手走，拿出去看一下。给到4000的话，这手料子就还有机会，因为像市场上一手料像这么完整的其实真的很难见了。一起来看一下吧。这手料的特点就是绿色特别多，它不单单是外面飘这种洋绿色，打灯去看整个底妆也是属于一种淡淡的果绿底，而且种子也特别细腻，飘花特别多。基本上像现在市场上能够一手料子达到这么完整的其实非常少见，条形还是比较齐的。像这一条的话是一个小圈口，差不多5-2左右的一个圈口，这种条形就是一个做正圈的，整条手镯上面绿色的收花带的非常多。再看这一条就是一个大圈口的，条形非常厚状，像这一条的话就是可以做一个圆条的条形，当然基本上还是正圈居多，圆条的话基本上没有几条。咱们再看一下这手料子的一个透光感，现在是在一个室外自然光的情况下去看，这手料子也是有轻微的一个透手感的，介于糯化跟糯冰之间，没有糯冰那么冰透，但是也没有糯化的水头那么短，还是比较有意思的。你像这一条还是一个半山水的，上面半圈是一种这种深色的花色，下面半圈是一个洋绿飘花的，非常有个性。这时候就有好多剑麻侠出来说，那你的手镯是黑的，是不是带乌鸡？你家乌鸡毛绿光。像上面这种色，就说你在不打灯的情况下，它是一种深色的花色，但是你一打灯再去看，是不是整个颜色就像墨翠老蓝水一样，颜色特别深，而且水头感也还可以。那当然选肯定是要比这些绿更便宜，不然这手料子绿色这么多也不可能这么便宜。选就在翡翠的形成过程当中，你们看到的所有绿色其实都是由选去形成的。那么像这些黑色的选就在翡翠大自然的形成过程当中，通过火山爆发，包括说地质的一个挤压，它的一个年限还没有达到，所以说这一部分的选还没有完全的化为这种洋绿色花。这手料子的话整体的一个品质都还可以，一会儿进去找老板谈一下价。这手一共多少条？26条。26条，你列了一条，一条不能打数嘛？25条算，一条4500，给才给到4000嘛？付不了。4500问都不问呢？付不了啊，我都要卖7000。7000哪里看得到？选色这么黑的，这花来的，是不是？掏出来怎么样都不知道。加一口了5000，能问吗？别人给才给过4000，能加他早就回来加上去了嘛？他想卖多少？他说他加6000。一整手全拿的，你一条一条卖要卖到什么时候？这条刚刚都没发现，这条还是一个轮胎板，看这条比旁边其他几条都要宽一点。看价只能看到5000，这手料子给你。加个10收吧，你说水仙这边我出就行了，再加的话我就不要了。跟老板说一下吧。每一条都有带选的，你这条大圈口的还有带乌鸡，你看。10年第一单，他都弄给你赚钱。转过去了啊。手镯已经拿下来了，咱们现在拿回去选一条57圈口的去起货，刚好也给大家搭一下样板，看一下这手料子起出来效果怎么样。Later. 手镯已经起货好了，咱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起货，看起货通过打磨抛光完之后，整个颜色已经全部翻出来了。淡果绿的一个底妆搭配上蜡绿色的色花，真的是非常吸引眼球。手镯本身的一个底妆也足够干净，抛光出来之后也是胶感满满，花色由深至浅，整条手镯看上去就像是一幅天然的山水画，群山环绕，连绵不绝。总的来说，这手料子起货之后，无论是从娇嫩度或者是颜色还是绵感来说，底货都是比较出色的。那这条粉色的手镯已经起出来的，就多放几天去给大家当一个样板，然后剩下这一手料子有中千左右预算。想说绿飘花或者是绿色多一点，其实这手料子都是比较推荐的。这手料子呢，这两天我就会整理一下，然后就会给大家去上。价位呢，就是在一个中千的价位，大概就是在一个5000多左右。有想入手的小伙伴就可以准备一下了。